好了，现在你们俩又成一对了。神经病！我没有发神经，你脖子上的链子就是最好的证据。你就是为这件事情去找他的，对吗？蒲飞，我不是已经跟你解释过了吗？啊？是，所以我才想知道，你们为什么要骗我？我根本就没有骗你，要跟你说多少回啊！我跟香香的事情都已经是过去的事情了，知道吗？过去的事情，那你把链子戴起来，香香也把链子戴起来，你们要我怎么想啊？啊？过去我并不认识你，怎么，你还不许我交男朋友吗？你跟以前有多好，我不介意。不过现在你是我的女朋友，我不希望你跟别人还纠缠不清。安逸是你的教练，是你的好朋友、好哥们儿，我跟他能有什么关系？如果他真的当我是好朋友、好哥们儿，他就更不应该去招惹你。蒲飞，你说话尊重一点，我从来都没想到过去招惹什么香香。安逸，你别理他，他疯了，什么都听不进去。我甚至觉得，这次老天安排我们重逢，是在提醒我，当初我犯了个错误。好，你现在终于承认了，其实你心里根本就没有忘记过安逸，搞得我现在好像是在拆散你们一样。现在你们又在一起了，高兴了吗？蒲飞，这条链子是我替香香祈福的时候才戴上去的。假如她不是得了重病，我也许永远都不会再戴它，知道吗？好，这是你的理由。那你呢，香香？为什么遇到安逸之后，你又重新把链子戴起来？因为我想他，我喜欢他，想和他旧情复燃。香香，这不就是你想要的结果吗？满意了吗？我告诉你，我跟香香的事情已经过去了，就像这条链子一样断了，知道吗？蒲飞，不要再胡思乱想，我从来都没有想过要搅到你们之间的感情里去。我们之间的感情已经成为历史了。安逸，安逸，如果你也要走，我无话可说。这一段时间以来，我不止一次想要离开，而且从医院回来以后，我这种念头就更强烈了。不过我还是忍下来了。香香，我晕倒不是为了他，是为了你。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为了我？我到底做了什么？做了什么？我前一天去医院做了人流，你知道吗？人流？你怀孕了？多可笑！我怀孕了。一个天天跟你相处的人怀孕了，你居然一点都感觉不到？你怀孕了，你可以告诉我呀。我告诉你，小孩就能留下来吗？你肯吗？我告诉你，蒲飞，我从那一刻开始就淡了，我后悔了。我觉得我们当初在一起就是一个错误。我多想要个孩子，可是你却不肯。我现在戴上这链子，是因为我怀念跟安逸在一起的快乐日子。那你看，这是程峰的手，这是手术前，这是手术后，怎么样？我接的不错吧？
我爸说你要住院1天，明天才能出院。嗯。喂，我知道，知道。喂，听不见，我听不见，信号不好，信号不好，信号不好。谁呀？是我妈。哦。这回惨了，我一定要回家，没办法陪你了。没关系啊，那你就赶快回去啊，你不用担心我，我会好好的。好吧，我明天来接你出院。嗯。